它是真正的铁甲战车，浑身钢筋铁骨，从城市街头到荒凉戈壁，庞大的身躯犹如陆上猛兽。它的外形是非常高大的。那我们私家车呢，在它面前呢，就是个小朋友啊。它身披厚重的盔甲，面对有意或无意被激活的路边炸弹，他们会启动全身的能量，减少人员伤亡。今天我就不信了，我要看看你到底有多硬。军事科技为您介绍防地雷反伏击车，深入了解这种保护士兵安全的重装铁甲。能涉水，能攻坚，能机动，能空运。当代的装甲车辆呢，在传统的作战领域已经处于一种无所不能的状态了。但是随着新形势的演变，用于传统作战的战车似乎又遇到了新的麻烦。正所谓明枪易躲，暗箭难防啊！在类似城市作战的特殊环境下，即便是非常简易的武器，也可以威胁到武装到牙齿的士兵的安全。那么，如何能更好地保护成员的安全，就成为了车辆研发的重要方向。而我刚才搭载的这辆车呢，就是在这个方向上的最新研制成果。它能攻能防，深受士兵的喜爱。现代战争对军事装备的使用方法提出了全新要求，在越来越多的城市武装冲突中，地雷甚至是路边的简易爆炸装置对士兵造成了巨大的威胁。许多士兵弹雷色变。此时，装甲车辆成为与地面爆炸装置正面对决的武器。而普通的军事车辆很难抵挡来自地面的威胁。坦克和装甲车虽然能有效抵挡地雷的袭击，但是在执行城市巡逻任务时，消费比和狭小的空间让它们显得并不适用。这时，一款加装了重型防护的机动平台就成为了士兵的最好选择。而这种车就是防地雷反伏击车。防地雷反伏击车，一种专为士兵提供抵御地雷、简易爆破器材和其他威胁的改进防护型战斗用车，适合于低烈度的军事冲突以及执行侦察、搜索等任务。在我身旁的这辆呢，就是兵器装备集团长安望江工业研发制造的 1.0 版本的防地雷反伏击车。你也看到了，它的外形是非常高大的。我现在呢是1.83米，但是还没有它的前机舱盖高。那我们私家车呢，在它面前呢就是个小朋友啊。它的时速呢可以达到每小时95公里左右。同时啊，它的这个前后都搭载了很多的武器系统，可以发射机枪弹、榴弹等等。那么我们提到了防地雷反伏击车，它的首要目的啊，就一定是防雷。为了达成这一目的，整车从内到外进行了很多的特殊设计。我们先来看它的车底。现在呢，我们已经来到了车辆的底部，显而易见，车底与地面之间的距离是非常远的。
那么这样做呢，有利于减少爆炸能量冲击波给车辆带来的损伤。我们知道啊，底部距离地面越远，它的衰减速度就越快，带来的损伤也就更小。同时，我们再来看，底部甲板采用的是一个微型导流结构。当它遇到地雷伏击的时候，这样的底部设计呢，可以使它遇到的爆炸冲击波以及碎片向两侧以及上方进行分流，这样呢，就可以使整车的受损程度降到最低。CS VP3型防地雷反伏击车外形犀利，硬朗的折线设计更显威武。粗壮的车轮、硕大的车身让它好像一只猛兽。它车长约7.35米，车宽2.6米，车高2.9米，全重15吨，最高速度每小时95公里，最大行程超过800公里，越野性能极强。采用了整体全封闭承载式车体，板簧加整体桥式非独立悬挂，车上有3个车门，包括一个侧开式尾门。当我们来到车辆尾部的时候，通过镜头可以清晰地发现，它是一个 V 字形的结构，可以用于更好的防雷效果。那么陶老师，我们刚才看到了许多外部的设计，在内部有怎样的特殊设计吗？当时我们为了解决这个防雷的难题，实际上我们在车内也考虑了防雷要素以及反伏击的要素。要不咱们进去看看？好。哇，唐老师，刚进来感觉这个空间非常的宽敞，而且内饰也比较的舒适，根本想象不到它是一辆防地雷反伏击车的内部空间。从这个空间来讲，你们可以看到是咱们采用的是2+10的一个布置，而且我们这个座椅的安全带设置啊，可以很好的保护我们整个成员在行进过程当中，在受到爆炸冲击过程中的一个安全性。它这个包裹性是很强的。我们这个上装武器接口啊，我们是采用了一个通用的模块化设计，也就是说会根据不同的用户需求，我们加装不同的双装武器，而且我们会根据人员高度的需求，我们还专门为开放式枪塔设置了一个升降凳，这个升降凳是可以高度，它有3个档位，根据不同战士的高度可以进行一个调节。踩着升降平台，我们来到了可旋转的武器平台。当然啊，我们现在是没有搭载武器的，但是在战时需要的时候呢，可以装载7.62毫米口径以及12.7毫米口径的机枪以及榴弹发射器等等。我们现在周边的防护装甲呢，处于一个半开放式的防护装甲，但是在需要的时候可以采用全封闭式的枪塔。在武器平台之上呢，还可以换装遥控武器站，这样可以更好地保护成员以及射手的安全。对于这种车来说，防雷是它存在的意义。不过刚刚讲到的防雷性能都是纸面上的数据。有一句俗语叫“是骡子是马，牵出来溜溜”。接下来我们将对这款车进行真正的防雷试验。8公斤和16公斤 TNT 当量的地雷分别被埋在了这款特种车的底盘下部和车轮下方。这样的炸药威力足以摧毁世界上大多数20吨以下的中轻型军用装甲车了。引爆后，车里人员真的能安好如初吗？随着一声巨响，整车都被浓烟笼罩。经检查，车体的主体结构基本完好，安装在车内代替人体模拟装置上的各种传感器测试结果，均满足安全指标要求。其实对于防雷车来讲，那么它除了微型底之外，那么防雷车通常会有一种设计，就是我人为的让我这套系统的一些部件飞离车体。那么你在抛离的这个过程之中，你其实车体的很多部件就因为它的这种折断呐，或者是破损，所以它就这个力量不进一步向车体内部传导。另外一个就是抛离本身，
它其实一定是要最大限度消耗你的这个冲击波。那么冲击波从这些方式把它消耗掉之后，它可能就不会通过车体最后传导到车内的人员。它实际上是一种我们开玩笑说丢车保帅也好，或者是这个就像动物断足逃生也好，有这个意思。现如今，在城市巷战中，错综复杂、鳞次栉比的建筑物成为枪手最好的藏身之地。各种弹药会从四面八方出其不意地袭来。一旦车辆的装甲防护低，车辆和内部人员就会遭到毁灭性打击。在实战中和影视作品中，这样的场景经常出现。保护车内成员安全是这辆车最基本的任务之一了。我们首先来看它的装甲部分。车体前后左右大部分呢采用了均质钢板，而均质钢板呢是许多装甲车都会常采用的防护手段之一，而它能抵抗7.62毫米子弹近距离的打击。我们继续来看，通过车门的侧面呢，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到均质钢板的厚度还是比较厚实的。当然，根据任务种类不同、环境不同，可以在车身附近来加装模块化装甲，比如陶瓷装甲等等。那么，通过这样的多层的防护手段，就可以使它更好地通过敌情复杂的地区。陶瓷装甲最大的好处就在于其重量仅为钢制装甲的60%左右，但其强度却是钢装甲的3倍左右。不过，陶瓷装甲既是高硬度材料，又是脆性材料。当子弹冲击的时候，坚硬的陶瓷装甲可以碾碎弹头本身，但它也会向后圆锥形开裂。开裂之后，把子弹的动能均匀地传递到背后的背板上。跟弹头碎裂一样，陶瓷开裂也能吸收子弹的动能，而且因为开裂的方式很特殊，可以把子弹的动能均匀地传递到一整片的背板上，也相当于提升了着靶面积。我们一直在说啊，防地雷反伏击车的防护性能好，防护性能好，但是很多朋友呢可能会表示怀疑，我也有一点点的疑惑。我们知道它在执行任务的时候呢，会面临很多五花八门的打击，甚至兵器呢都是多种多样的，比如说有冷兵器、热兵器等等。那么接下来，我首先想用它来试一试。3、2、1。我们看到了，也就是掉点漆的事儿。板砖对于均质钢板来说呢，简直是以卵击石，博大家一笑而已了。接下来我们要换一个家伙。尖锐的镐对于装甲来说会有怎样的结果呢？一起来看。我看到镐头相比于板砖来讲呢，可能稍微强了一点，但是依旧停留在掉漆的程度，并没有在表面留下坑洼的痕迹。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使用热兵器考验它了。自动步枪，那么它能对装甲车造成怎样的损伤呢？我们一起来看。胡老师，交给你。
霍师傅，我们接下来换个地儿打那个玻璃，您看行吗？可以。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破坏效果。可以清晰地看到弹孔在均质钢板上留下的痕迹，一个个的小弹坑。但是我觉得啊，跟我刚才用砖头以及镐头留下的伤害呢，其实差别对于它来讲可能不是很大。但是上面这块玻璃啊，看起来损坏的程度可能会比较高啊。我们看一看它的后面。看起来裂纹比较多，但其实最后一层玻璃它是比较完整的，也就是说它没有击穿这层玻璃。至于外面的这个射击孔上的小弹孔，跟装甲车上的这个装甲上的射击孔几乎一样，几乎没有损坏。也就是说，这辆车不管是装甲还是车窗、车玻璃，对于子弹的防护力还是比较不错的。其实呢，对于维修来讲呢，只需要将整个门进行维修或者是更换，它就是一辆全新的防地雷反伏击车了。正是由于防地雷反伏击车具有的优秀防御能力，这种车辆已经成为战术地面车辆武器库中的重要组成部分。目前，世界上许多国家都在研发各自的防地雷反伏击车。2010年、2015年甚至更晚看到这些新型的高机动化的防雷车，那么它的样子呢，就跟传统的防雷车相比，可能变得更为低矮，它的速度包括这种驾驶的性能都会更为提高。那么同时呢，它又保持了传统防雷车的这些功能，就是防雷这个能力现在已经逐渐成为轮式，尤其是高机动轮式车辆所必然有的一种。除了防护呢，对于军用越野车来说，越野性能也是尤为重要的。那么这一辆就是被称为2.0版本的防地雷反伏击车 CS VP14。据说啊，它的性能比 CS VP3还要强悍许多。就在刚才，我简单的学习了一下驾驶技巧，仅仅开了几百米就已经深深的爱上它了。当然，它是否货真价实呢？我们还需要继续来验证。好了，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越野时间，我能否开着它风驰电掣、尘土飞扬呢？拭目以待吧。对于这款车，我还有许多要了解的地方，例如是否宽敞、是否易损、火力如何，以及防地雷反伏击车的2个最大特点：防护性和机动性。首先，我们来到一个车辆试验基地，这里面有各种障碍，搓板路、颠簸路、纵坡等，什么都有。这将是对车辆的一种极端考验。然而，对于这款防地雷反伏击车配备的336马力发动机来说，理论上这一切都不是困难，它能克服面临的任何挑战。家用的自动挡汽车的驾驶模式是非常相近的，平整的路面呢，其差别就不大了。当然，它的视野要好很多。我充分的感觉到这个方向盘也是比较灵活的。并不是我们想象中的那么沉重。
发现了前面这一排有几个陡坡，我觉得我们可以挑战一下，看看这辆车面对爬陡坡的能力到底如何。但是之前呢，我们先去看一看这陡坡到底有多陡。我们现在攀爬的是一个纵坡40%，也就是22度的纵坡。其实像我们人为走起来呢，就已经比较困难了。但是我觉得对于那个大家伙来讲，应该是不成问题的。有什么技巧吗？冲上去的话？没有什么技巧，直接踩油门往上走就行，注意把好方向盘。这辆车呢，大概是一个300多匹的马力，所以走这样的陡坡没有问题的。CSVP14防地雷反伏击车的外形完全配得上它的性能，高高的车体充满力量，又富有现代潮流设计，沉稳的造型充满了技术美和钢铁美。它车长约7.3米，高2.8米，宽2.6米。底盘距地面大于420毫米，成员10人，续航里程700公里，涉水深度900毫米，最高车速每小时110公里。车底任意位置可防8公斤天梯当量反坦克地雷，轮下可防10公斤天梯当量反坦克地雷。令人惊讶的是，在经历了8公斤爆炸试验后，车辆仍能继续行驶。这个2.0版本的防地雷反伏击车啊，在内部空间上有怎样的改造升级呢？在空间上面，您可能已经感受到，实际上我们这个宽度是增加了的。然后，您看到这个座椅，特别是座椅，实际上在实际使用过程当中，你看你这个上面还有一个很关键的地方没有用出来啊。你看这样，它实际上还有个脚踏，底下还有一个，对，一个脚踏。对，这个脚踏的作用是什么？就是让我们的脚步能够远离地板。一代的防雷座椅它是刚性的一个连接到车体上的，但是我们这个2代车这个座椅的话，它实际上是一个柔性的连接。这个有个好处，就是说在整个车辆受到爆炸冲击的时候，让整个人远离了这个地板车体。那么这辆车的武器系统怎么来控制的？没错，就在这个圆盘之上。怎么操控呢？副驾驶有一个手柄，在使用的时候，副驾驶的前方会有一个主屏幕，使用者通过主屏幕的视觉图像以及右侧的操控手柄，就可以实现在车内操控武器站场，这充分保障了人员的安全。自动武器站除了能携带机枪外，还能搭载40毫米榴弹发射器。40毫米榴弹发射器射程远，弹道平直，能在一定范围内形成一个局部杀伤。凶猛的火力让防地雷反伏击车攻防兼备。和 VP3 一样 ，VP14 的轮胎也并不是普通轮胎，而是采用了防爆胎。这样能让它在被击穿的情况下继续行驶100公里以上。另外，它自带中央充放器功能，有公路、越野、松软3种模式，只需要按下按钮自动充放器调节胎压，并能在行进间自动充放器，不影响行驶。正是有了高机动性、持续的火力、超强防护的完美结合，防地雷反伏击车成为目前十分流行的军用车辆之一。就在我们拍摄防地雷反伏击车时，中国第10批富马里维和部队防卫步兵分队在加奥任务区接收了新型的防地雷反伏击车，这是该型装备首次列装中国海外维和部队。如今，中国制造已经开始享誉国际舞台，也在传递着强军新时代。
军工技术快速发展的中国力量。它在军事界绝对是枪械的一个另类，有着赛博朋克的风格和独特的弹药发射方式。它曾是人们口中的未来武器，相信很多人都会喜欢它的。它是最新科技的结晶，曾经是科幻世界中的武器。那么电磁炮呢，是原理很简单、威力很巨大的一款武器。它前景广阔，未来必将被委以重任。下期军事科技，我们将走进电磁装备的世界，看一看这种黑科技的力量。